Perhatikan, sang putri hanya ingin memandikan sang pangeran sebelum meninggal. Namun secara tidak sengaja ditemukan kaki sang pangeran tertusuk sebanyak 60 kali oleh paku sepanjang 10 cm. Melihat pemandangan yang begitu kejam, sang putri sangat terkejut. Jadi dia mau tidak mau mendekat ingin melihat dengan jelas apa yang sedang terjadi. Tanpa diduga, sang pangeran tiba-tiba terbangun. Heh? Ni xing a? Ganjue zen me yang? Guan zhu jue ting dao mei? Wo de sheng si bu guan ni de shi. Mendengar sang pangeran mengucapkan kata-kata yang tidak berperasaan seperti itu, sang putri sungguh sulit dipercaya. Tanpa diduga, dia menyelamatkan sang pangeran dengan kebaikannya, tapi tidak disukai oleh pangeran. Tapi dia tidak memasukkannya ke dalam hati. Sebaliknya, dia tetap berada di sisi sang pangeran. Mengaku telah menikah dengannya. Wajar untuk merawatnya sekarang. Tidak ada yang bisa mengusir dirinya sendiri. Setelah mengatakan itu, dia terus menyeka sang pangeran. Di mana sang pangeran pernah melihat pemandangan seperti itu? Dia takut dan berteriak. Dengan marah memarahi sang putri agar segera keluar. Namun sang putri merasa pangeran terlalu berisik. Tanpa mengucapkan sepatah kata pun, dia menyumbat mulut sang pangeran dengan handuk. Bahkan lebih menghina, dia sama sekali tidak tertarik padanya. Lalu dia dengan hati-hati memeriksa tubuh sang pangeran. Dia berjanji akan menyembuhkan kakinya. Saat ini, sang pangeran tiba-tiba menjadi diam. Melihat sang putri menjaga dirinya dengan baik, hatinya sangat tersentuh. Mau tidak mau dia bertanya apa yang diinginkan sang putri untuk menikahi orang sekarang seperti dirinya. Tapi yang tidak pangeran ketahui putri di depannya ini sama sekali bukan gadis yang dibelinya untuk dinikmati bersamanya, melainkan dokter medis wanita yang telah melakukan perjalanan ke zaman kerajaan kuno. Tepat ketika sang pangeran memandang sang putri dengan bingung, sang putri telah selesai menyekanya. Kemudian sang putri menyuruh pangeran untuk beristirahat dengan baik. Ambil pakaian kotor dan spray yang telah diganti pangeran. Serahkan pada pelayan untuk menanganinya. Namun para pelayan tahu bahwa sang pangeran akan segera meninggal. Tidak menganggapnya serius sama sekali. Dia membuang pakaian kotor itu dengan ekspresi jijik di wajahnya. Sang putri sangat marah ketika melihat ini. Pelayan itu langsung ditampar oleh sang putri.你说我为什么打你？既然你不知道做奴婢的什么话该说，什么话不该说，那我今天就替王爷好好教教你。去，给我把王府里其他的下人给我叫过来，我有话要说。是，奴婢是言，我这就去。哎，王妃来了，赶紧听。还真拿自己当王妃了。不过啊，就是个陪葬品。就是，瞧他那趾高气扬的样子，那活死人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死。妈呀，也就这几天了。讲完了。啊，王妃饶命，奴婢知错了。管家何在？在。哎，小的在。有何吩咐？王府的账本呢？ 从今往后，这个王府我来管。哦，哎呀，王妃啊，您可能有所不知啊，自从这个王爷瘫痪了以后呢，宫里就削减了咱们的俸禄，哎呀，所以掌管这么大个王府捉襟见肘啊。然后呢？然后这不就没有时间做吗？哎呀，您不当家，您不知道柴米油盐贵呀。哎呀，哎呀，哎呀。 根本不正腰苗歪，我就说你们这些下人怎么敢如此怠慢本王妃，原来都是受了你的教训。没有没有没有。王爷如今虽然重病在床，但是要请示圣上助你全家还绰绰有余。这几天就插上板了。三天，三天之内我就要看到账本。还有，你们这些下人都要听我的差遣，王爷的吃穿用度都要事无巨细的向我汇报。 在这个王府里，我只会惯着王爷。你们如果胆敢以下犯上的话，休怪我这根鞭子不长眼。王爷，我把家里的奴才都收拾了一顿，他们以后再也不敢欺负你。王爷。
我替你出了这口恶气，你打算怎么感谢我？我是不用你管，让我去死。死！你都死了三年了，不还没死成？既然这样的话，那你就给我好好活着，不然我天天占你便宜，你又起来打不了我，那你岂不是很生气？哇，真不愧是惜我之才啊，躺床上三年了，体态还这么好。喂，听说你以前是战神？那体力一定很好吧？你是那个女人派来折磨我的吗？嗯，谁？罢了，就算是我母亲派来的，也让我临死之前有了体面，我感谢她。谁？那有个盒子，你打开它。哦，这都是给我的？反正我也没什么用了，都拿去吧。哎，我看这枚玉佩挺不错，应该能值不少钱，就它了。既然要走，为什么要对我那么好，给我希望又让我绝望，还不如一刀给我来个痛快。罢了，走吧，永远都不要回来，就让我这么死吧。想不到王爷这块玉佩能当200两银子，这下给他治病的全套银针和药材都买来了。啊，这姑娘长得可真俊啊！买剑葬父，哎，可怜啊！姑娘，你父亲还有救。他只是摔伤后引起的并发症，我可以救他。小姐，你真是神医啊！家父确实是摔倒后才一命不起，只要能救活家父，我愿意一辈子给您当牛做马。啊，不不不，哎，你要对我爹做什么？对呀，这逝者为大，这光天化日之下，你竟敢当街毁坏尸体！闭嘴，我是要救活他。我只见过屠夫用刀杀猪，可没见过大夫用刀治病的。姑娘，你别信他。你信不信我？真是神医啊，你看这寡人弟弟你好了。厉害厉害，哇，好厉害，真把人救活了。多谢神医相助。我不信。真的治好了，厉害，哇，真是神医了，真把人救活了。彩虹无以回报，愿从此跟随小姐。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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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我确实需要个心腹来照顾王爷啊。行，那既然这样的话，以后你就跟着我，我给你月俸。玉王妃，您这是去哪儿了？怎么也不跟我们打个招呼，让我们好找啊。放心，我不会跑，你们不管王爷，我还要把王爷管到底，不是？啊，是。哦，对了，这个呢是我新买的丫鬟，以后厨房做饭带她的。还有，她只能听我和王爷的差遣，任何人都不能让她做任何事，听懂了吗？啊，明白。嗯 ，OK， 走。都半截身子要入土的人了，还浪费王府的钱买下人，果然是贪得无厌的乡下女人。哼，小贱，我看他能得意多久！我现在就把这事告诉常贵妃。王爷，王爷，你干嘛呀？思寻短见啊！你不是走了吗？为什么要回来？我以为你也不要了。喂，我能去哪儿啊？
我是把你刚刚给我的玉佩兑换成了银两，然后再换了药材，顺便呢还收了个会武功的丫头。你这个王府个个都是心怀鬼胎的，再怎么说呢，我现在也是玉王妃，我不丢掉这个尊贵的头衔回我的村里当我的乡下野丫头啊。身份尊贵，伺候我这样的人哪来的尊贵。哎呀，你只要相信我，让我给你施针，你就一定可以站起来的。而且啊，我听说你变成现在这个样子都是当今太子害的，你就不想报仇？我真能站起来？当然了。你要是不相信我的话，那你就现在双手抬起来摸我的脸。你呢就只是肌肉萎缩罢了，身体是没有问题的。试试嘛，试试。那你看，感觉到了吗？我真的能动？当然了。我们。害羞啦，王爷，如果你能站起来的话，那我们两个人就可以做一些羞羞的事情了，你想不想？女流氓，我不知羞。你才不知羞，谁不知羞？她好香啊，这种女人真的是我可以拥有的吗？一会儿我要给王爷做手术，你守好门，谁都不许进来。嗯，王妃放心，奴婢寸步不离。嗯，王爷，从现在开始，你只需要好好睡一觉，等我给你做完手术，你就可以站起来了。站起来？嗯，怕是这辈子都不可能了吧。王爷，我还要等着你站起来跟我做一些羞羞的事情呢，你不站起来怎么满意我？那又说这些不害臊？好好好，那我就不在你面前说了，我呢到晚上再耳低声。那我开始了。如果我真的站起来了，我定会三媒六聘，八抬大轿，十里红妆，堂堂正正的与你拜堂成亲。真的？撒下父皇禀奏，列你入皇家玉牒，给你王妃应有的体面。我们永远在一起。你说什么？永远在一起？我耳朵不太好，听不见。我说我们永远在一起。太可爱了。嗯，不过王爷，你喜欢我吗？一点点吧。哎呦不行，你不能只有一点喜欢我，你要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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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喜欢我才行。我努力。好，有这个人在身边，活着好像也不是一件痛苦的事情了。我努力站起来，努力让你满意。好啦，吃了这颗药就好好睡觉，等你醒过来，一切都会好的。你会一直陪着我吗？放心，不管发生什么事情，我都会和你在一起的。
治疗很成功，王爷，等再过一段时间你就可以立马站起来了。你都做了些什么？王妃，朝贵妃带来太多人，我拦不住。长贵妃，那不是王爷的母亲吗？贵妃，我是在救王爷，王爷的腿已经快被我治好了。谁要你多管闲事救他的？你就乖乖的等玉儿死，安心陪葬。我能给他找来个陪葬丫头，已经算是做母亲的仁至义尽了。怎么，他还想活不成？原来，连他的亲生母亲都巴不得他死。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来人，在，把他给我拖出去正则。是，打不死，不许停。贵妃，你，王爷，王爷救我！他已经开了三年了，这榻上躺着的就是个不能动弹的废人，你就算是叫的再大声，也是没用的。带走，王爷。母亲，放开他！母亲，放开他！王爷，你站起来了。母亲不希望儿臣康复。怎么可能，我可是你亲生母亲，我日日盼着你站起来。将整整十根钢钉打入我腿上，让我求生不得求死不能的亲生母亲。我当年那样做是在保你命，不然你以为你父皇能留你到今天？母亲，当年的事我今日不想再提，放开他。我的玉儿拿剑指着我，我哪儿敢不放人啊。十月怀胎，你却为了个陪葬丫头居然对我动手，果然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放人。王爷，王爷，你真的站起来了。王爷，王爷，伤口崩开了，我马上给你包扎。看来还是站不起来。王爷，雨呀，这是因为情急之下激发了体内的斗志，但这也证明你的腿功能是完好的呀。只要你每天认真复健，肯定就能站起来的。真的？当然是真的啦。哎，果然是习武之人啊，给你用了点药膏就立马结痂了。让我看看没有伤疤的你有多好看。这兰儿，我是不是很丑？不丑，一点也不丑。如果这样还算丑的话，那这个世界上就没有帅男人了。一点不丑。你真的不嫌弃？我当然不嫌弃你了。你这个样子，我喜欢你还来不及。兰儿为我做了这么多，就算是喜欢我这张脸，那也是喜欢。我要努力让兰儿更喜欢。兰儿，等我以后站起来了，我定不负你。好，那那个时候啊，就是我幸福的时候啦。我现在是给不了你幸福，但我、哦、哎呀，想什么呢，你这么想。对不起，是我想多了。还害羞呢，那加一卡。兰儿，谢谢你为我做的一切。
怎么都这样了，你还是压我的那个？不行，我要在上面。现在就告诉你什么叫做接吻，给我好好学，把眼睛闭上。明日开始断了王府的俸禄，我倒要看看他能撑到什么时候。是。另外，将王爷醒过来的消息透露给太太。奴婢这就去办。玉儿，你干脆死了多好，这世上可不止我容不得你站起来，要落在太子手里，你要受的苦可更多。哼，怎么都成事了还不放饭啊？六王妃，咱们王府被断了俸禄，别说早饭了，以后啊咱们都要饿肚子了。啥？看来是常贵妃故意扣了王府的俸禄。龙月，你到底做了什么爹不疼娘不爱的？把管家叫过来，我要看账本。不用叫。哎呀王妃，账本拿来了，您快看看吧。三天，账目上的钱只够花三天的。哎呦，可不是嘛，您赶紧想办法，要不然全府上下呀快西北风了。三天，只需要三天银两就到，到时候你们可不准克扣王爷吃穿用度啊，听明白了吗？太子来了，是来见王爷。我在府上月有余，从未见太子来拜访过，这次怕是来试探王爷站不站起来的吧。走，我亲自去会会他。拜见太子，王爷正在武器，太子此次前来不知所谓何事。哎呦，常贵妃在哪儿弄来这么个极品？我那四弟真是艳福不浅呐。太子殿下此次前来，难道就是为了做出这等苟且下流之事吗？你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女人，敢这样跟本太子说话？有什么不敢的？你敢做有什么不敢说？你公然调戏弟媳，做出这等勾结之事，就不怕这事传到皇帝耳里，让天下人耻笑吗？你什么你？你今天要是敢动我一根手指头，明天我就吊死在皇帝面前。真烈呀，我喜欢。我那四弟都贪了三年，就是个废人。你独守空房一定很寂寞吧？不如来我府上给我做个侍妾，一做给你300两银子，怎么样？我府被断了俸禄就是300两，这狗太子是随心来恶心人的，那就别怪我不客气。太子，500两愿意吗？要能让本太子爽，1000两银子又何妨啊？那太子殿下，你先把1两给我。等到晚上我把王爷陪好，然后你再过来。小美人儿，乖乖等着我。狗太子，看我怎么收拾。王爷，我实在看不过去了，刚才路过正厅，我看见太子和玉王妃拉拉扯扯的，玉王妃他还说，他说什么？他说，哎呀，他说你没用，还说你不行，他让太子殿下晚上来这里，他还要伺候太子殿下。兰儿，原来那些话都是你骗我。王爷，你的腿术后需要时间修复，急不来的。
我会努力站起来，再保护你一次。兰儿，求你了，我现在只有你了。嗯，你走了，我也不想活了。呸呸呸！不许胡说！你给我好好活着，以后我还要等着你给我幸福呢。你忘了？你不嫌弃我？切！我嫌弃你什么呀？你是个王爷，而且啊还长得这么好看。你呢，就给我好好的自荐，然后站起来给我看，听到了吗？兰儿为我做了这么多，即使骗我，我也认，是我没用，才能失去你。兰儿，别！啊，你有正常男人生理反应了呀？上一次我脱你衣服的时候，你都没有反应。兰儿，嗯，等我。王爷，上次是你伺候我，那这一次就让兰儿好好伺候伺候你吧。他还是要去陪太子吗？媚儿，我来了。哎呀，太子殿下，我等你好久了。啊！我这就来满足你。非礼了，非礼了，非礼了，非礼了。这是在干什么？长贵妃，太子在非礼我。贱人，分明是你先勾引我的，竟然还敢贼喊捉贼你！你也承认是你非礼我了是不是？长贵妃，臣妾愧对于王爷，臣妾去死吧！放肆！妇道人家哭哭啼啼的，成何体统？臣妾还是去死吧！好了，太子也是一时糊涂。这事不是没成功吗？就这么算了吧。太子一对弟媳不轨，这件事情要是传出去的话，是要遭天下人耻笑的。皇家颜面何在啊？对啊，这事要是传出去，天下人会耻笑的。你们都退下吧，本宫有话要单独对玉王妃说。此事不可闹大，况且玉儿大限将至。你还有什么遗愿？想吃点什么？想要点什么？我这个做母亲的都可以满足你。不枉我提前设计让长贵妃装成太子，想当我王夫凤啊！我帮你把家里掏空。儿臣想要5000两银子，给我和王爷打口好的棺材。明日我会让内务府送来。现在可以回去了吗？儿臣。多谢长贵妃，儿臣告退。贱人，你为了那个废人敢得罪本太子，我早晚有天让你好看。我家王爷就算是躺在床上也比你帅千百万倍，你长得这样都输呢，给他提鞋都不配。啊，你够了。是。这个陪葬丫头实在是碍事。我的兰儿果然没让我失望。你手里拿的什么？没什么。我看看。真没什么。看看。不要摸那儿。嘿，这古代的都什么玩意儿，长得这么奇奇怪怪。我不是偷偷监视你们的，我只是太害怕你离开我。哦，原来你怀疑我和太子私通啊。兰儿，我不知道怎么了，看见你和太子出去比死了还难受。
不知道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哎呀，傻瓜，活着当然有意思啦！我还要带你一起去逛市集，还要一起去野炊呢。可是我的腿……王爷，我有一个惊喜要给你，等我。当当当当，王爷，这个呢叫轮椅，是代步工具，有了它以后就可以带你出去玩了。真的吗？当然是真的啦，上来坐坐。你扶我呀。哇，好好看。王爷。兰儿。啊，三年没出来了，这一切就像做梦一样。这当然不是梦了，只要你好好复健啊，以后我们想去哪儿就去哪儿。哎，糖葫芦。哎，怎么办啊？胸口暖暖的，好奇怪，我这是怎么了？这古代糖葫芦真好吃，不加一点防腐剂。兰儿。你怎么总说这些奇怪的话？什么古代，什么地方，你不是这儿的？王爷，你相信前世今生吗？如果我说我是来拯救你的，来自未来，你会相信我吗？我信。兰儿说什么我都信，这世上没有比你更好的。对不起，姐姐，我不是故意的。我娘生病了，我着急回家。对不起，姐姐。哎，等等，你不是说你娘生病了吗？可前面就是医馆，为什么不进去啊？没用了，郎中说我娘不用吃药了，等死就行了。我不想没有娘。你娘得了什么病？我也不知道，这几天她就是一直胸口痛，几天都疼晕过去了。我知道是什么了，快带我过去。你们也太过分了，人还没有死呢就摆棺材。是小乐娘拜托我们早点给她做副棺材，不然等她死了，扔下小乐一个人不好操办后事啊。小乐娘命苦，一个人养着孩子，还得了这种不治之症。我能救她？怎么可能，连长寿堂都郎中来了都说救不了，你还能比她厉害？兰儿，你有把握吗？我担心你受委屈。相信我，你在这等我。行了，我好了。姑娘好神奇啊。你这个呀是急性心肌梗死，需要休息一段时间，过几天就会好了。娘，娘你醒了，谢谢姐姐救了我娘，小乐当牛做马一样好好报答你。不用，你呀好好读书，好好照顾你娘，将来呀报效祖国。神医，神医啊。这位小姐，请问你是哪家的医馆啊？我在玉回春堂，就在玉王府附近。王爷，我们走吧。兰儿今天好棒啊！我连你这双腿都能治好，更别说那种小病。王爷现在是不是对站起来更有信心了？是。不过兰儿，回春堂是你师叔的地方吗？不是啊。回春堂是我们医馆的名字，王爷，我们开个医馆如何？为什么？哎，因为我们就要自力更生了。常贵妃知道你醒过来之后啊，就断了我们王府的俸禄，我们不能坐吃山空。啊，他就这么见不得我好？哎呀，不气不气，王爷，他们要饿死你，那我就偏不让他们如愿。从今往后，我开医馆养你和这个家。想我堂堂一个王爷，
竟然在男儿面前也会自卑到恐慌。男儿，对不起，是我连累了你。你这么厉害，你可以不用提醒我。不许你这么说自己，你现在没有用是因为你站不起来，等你站起来的时候，你就是全天下最厉害最厉害的男人了。你忘了，你曾经可是战神啊。好，那我一定会站起来保护你。好，今天属于我们自己的医馆回春堂正式开业啦！快上来，让开，让路，走。你们干嘛？走开。我干的，怎么着？我开医馆碍着你什么事了？我看着不顺眼就碍着我的事儿了。我那细鱼都分了三年了，你还指望他能站起来保护你？愣着干什么？继续给我砸，再也开不了业。你给我等着，此仇不报我回人。我等着，等着你跪着给我舔鞋。玉王妃水诺兰恳请面见陛下。玉王府有难，玉王妃水诺兰恳请面见陛下。玉王府有难，玉王妃水诺兰恳请面见陛下。玉王妃水诺兰恳请面见陛下。简直无法无天，这是皇宫，你以为是你那穷乡僻壤的山沟沟说闯就闯？小心砍了你的头。我和玉王都活不下去了，砍头算什么？陛下，水能载舟，亦能覆舟。您心不向，您何以治国？大胆，你敢妄言圣上治国？水能载舟，亦能覆舟。说得好，就命令你说下去。水诺兰参见陛下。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起来吧。谢陛下。我此次前来，是为玉王还有玉王府申冤的。自从玉王卧病在床之后，朝廷就克扣了玉王府七成的俸禄。就在前两天，玉王府仅剩的300余两都被克扣掉了。我为了撑起王府开了间医馆，没想到昨天太子殿下大人给我砸了，这让我们怎么活？有这事儿不慌，四弟毕竟是皇家之人，这开医馆抛头露面，儿臣也是为了避免四弟给皇家抹黑呀。是你们逼着我们去死，我们自食其力有错吗？皇室的威严任何人不能撼动。回皇上，我并不认为这是在皇家脸面上抹黑。诺兰会医术，靠自己的本事挣钱，行得正坐得端。试问天下哪条法律规定王妃就不能开医馆了？王妃开医馆就影响其他人的脸面了。况且我收的诊金都是平常的一半，我是在造福黎民百姓。敢这样和朕说话？我没有错，我开医馆是为了活着，他们来看病的也都是为了活着罢了。好好，你真的好大的胆子。水诺兰，还不快求皇上饶你一命。好了，朕同意你开医馆了。皇上，朕好了，你深得朕心，不要让朕失望。儿臣多谢父皇成全。玉儿最近还好吗？回皇上，还活着。贵妃，你这个儿子还真不让人省心。当年你非要让他苟延残喘，非要等他自己去死，现在倒好，哼，我看呢，他马上就能站起来卷土重来了。你就不怕他查到当年的真相，把你这个母亲都给杀了？水诺兰这个女人态度是必须先除掉。王爷，你给我念念经呗，我跟你说今天都发生了什么事。好。
怎么样？舒服。皇上真的同意你继续开医馆吗？嗯。那他有提醒我吗？他一定对我可能咬牙切齿吧。王爷，皇上不仅提起你，而且还很关心你，你就没有想过要洗刷冤屈吗？我当然想洗刷冤屈，可这三年他从没看我，一定是对我失望透了。哎呀，好了，我们先不说这个，你看你现在都可以读面签了，有没有想过站起来后第一件事情要干什么？我要报仇，让那些陷害我的人都付出代价。嗯，还有呢？嗯，还有啊。嗯，想让兰儿做完整的女人。哎，你现在就会调戏我了是吧？嗯，王爷的嘴巴真软，我一会儿要出诊，等我回来继续亲你。慢点儿。知道了。等等，不是说要给家里老夫人看病吗？怎么这么偏？你干嘛？拿人钱财，弃人消灾。站住！是。Thank you.